举下一方把所有的这个背后全场的唤醒，把手下每一个选手带到舞台上去见。我们请各位选手要注意哦，我们现在要进行的是全场总冠军比赛，那就是请大家注意一下细节哦。好，
最好的 position， 也要表现出来最后的。